来这里先写重点，先写重点。好，你要两组，你要找到重复2次，重复2次啦。你要找到2组重复2次，你才能确定这个东西会一直出现，一直出现，一直出现，懂吗？好，好了吗？好了吗？好了哈，好，再来，来，直接看题目，第一题。好，第一题很简单。第一题很简单哦。好，总共有80颗气球，80颗，讲错了，800颗气球，而且这800颗呢，这800颗气球呢都是有颜色的，那它是有顺序去排的哦，所以你注意看它的顺序，什么顺序？黄、白、蓝、红、紫，排到此之后呢，又怎么样？又是黄白蓝红紫，又是黄白蓝红紫，黄白蓝红紫，一直这样重复，听得懂？所以表示几个是一组的，所以你5个排完，又从头来5个，再来5个，再来5个，听得懂吗？懂不懂？所以请问你了，来800个，抢错了，他现在是问你第72个，问你第72个呢？第1个、第2个、第3个、第4个、第5个、第6个、第7、第8、第9、第10。对，你要除以5，所以答案等于14。记住这个地方一定要给我写，要写上组，然后余2，对。那余2就是对你排完14组都是5个，会多2个是要从头来，听得懂？从头来的时候从头啦，所以第1个是黄，第2个是白，所以第2个白写上去。好，解决，简单。好，再来第123个呢？你会吧？来试试看，除以5，所以等于24什么？24什么？组，然后呢？余3，所以3是指蓝。好，再来第220个呢？5个一组，5个一组，排完重来，44组，余0，那余0表示排的刚刚好，排到晚了，排完了刚好没有剩，所以就刚好排完一整组，所以记起来整除最后一个，整除是最后一个，所以答案选子。好，会了吗？确定会了？好，会了之后，你在这个地方写上去。你在黄色这个地方写上去，黄色一定都是余1，对，写上去。余1从头来排第1个，余1就是从头来排第1个，会吗？那白色就是对，从头来第2个，余2，再来是余3，再来是余4，再来整除，这里写整除，记起来整除是最后一个。好了，好，再来第2题，换你自己来。
几个一组？几个一组？对，10个一组。整路快。好，10个一组。321、426、590。好，组有没有写？有哈，好，有写来。所以余一第几？什么色？红。余六？蓝。余？白。整除是最后一个，所以是白。写完，对着举手。好，手放。有人还没跟上。好，第2题完了。第3。好，在梦里面有看过，好，我知道，好。在所数列那一个都是在数个数，这里是在找样子，所以不一样，完全不一样，连类似都不类似，好不好？完全不一样。以前数列是在数几个，这里是在找样子。好，所以你看题目了，好，来看咯，麻烦你找出来循环的规则。到哪里又从头来，开始找。哎，看咯，走，你们头抬起来看。一开始是黑色，对。黑色啊，所以这里就有黑色啊，所以呢，这个一组啊。黑色开始，我这里也是黑色开始啊。可是你会发现这里一样，如果你看到，如果你这里开始，这里也开始，那这是第2个，这是第2个，你会发现第3个是不是出问题了？听得懂吗？懂后是不是就是重复了啊？所以嘞，怎么办？到哪里？这里。好，我看看黑黑、白白、白白、黑黑、白白。好，所以这要切开，所以再来换黑黑、白白、白白、黑黑、白白。哎，对，没错。好，画上去。好。你要是找错就后面都白算了。好，所以你一定要找对一组几个。对。好，所以写上去。请一组几个？5个，对，一组5个。好，以后一定要先找一组几个哦。好，5个什么都不用想了，就是什么除以5。好，除以5。23余。我错了，我少写一个。23余2，对。所以第2个是对白。好。好了吗？好，再来。我不会讲太快。不会。昆儒一组几个？5个。好，所以你必须除以5。那余一呢？余一是排第1个黑，余2、余3、余4，整除白，余2、余3，整除余4、余1，整除哪一个？最后一个，所以余1、余2、余3、余4整除，会不会？会了哈，所以一组5个，所以你除完之后总共几组？是不是23组？那我请问你哦，每一组里面的白色几个？白色1、2、3，3个，1、2、3，3个，1、2、3，所以你乘以3，所以有69个。黑呢？乘以2，所以是
46。好，对啊，你还要再把这个后面这两个加上去，所以一个是70，白色是47，算完啊，对，写错了，连错，这个要跟这个，好，这个要跟这个。不难齁，这里是黑，47，好，放完收工，好了吗？好了，再来看第4题，已经到第4题了，我看一下题目在哪里。题目是什么？8和9，我没这一题啊。对，我没这一题啊。我整本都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完全没用。找到了。在这里。找到了。来看题目。这题你要先看懂才能把题目创造出来，所以他这题没有把题目明显的给你。来看了。好，前面两个你注意看到。一开始他只有给你8跟9，好，他只有给你8跟9。那第3个呢？每一个数字都是前面两个加起来和就是加完的哪个位置？个位数。所以呢，你把它加起来个位数，所以就是，那你就把它排在后面7。那你跟我讲下一个呢？6。因为9加7等于16，你只能写个位数，所以是6。来下一个，3，下一个9，下一个2，下一个1，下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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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9，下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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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我为什么要写那么多个？对，你要找到重复2组，你才知道那个东西会一直出现啊。所以呢，你跟我讲一组几个，到哪里才叫一组？这里，确定？8、8、9、9、7、7、6、6、3、3、9、9、2、2、1、1、3、3、4、4、7，对。对。哪里？对，这还有一个1。哦，这样子2组了，对不对？好，2组了，好，来把它框起来。好，你自己写。所以看懂题目了哈。好，所以来最重要一句话要写了，一组12个，写上去，这句话最重要。好，一组12个，好了吗？会了哈。好，那请问你那第100个嘞？就除12嘛，你已经只要一组你就除12，所以等于8组。余4啊，所以余4就是6，对，爬
会不会了？所以第4个就是6。对的举手。好 ，OK， 手放，手放。好，再来，下一题，来自己观察。对，这个叫费氏数列。对，好，1再来出现这个2就是前面2个加起来，那3就是前面2个加起来，5就前面2个，8就是前面2个，13就是前面2个，21就是前面2个，所以呢，21的后面就是前面2个。对，13加21 34。好，那55就等于后面那个89。对，会了吗？这个叫做费氏数列。这个东西会用在那个建筑物上面。因为建筑物就像在叠砖块啊，所以你要去计算它怎么叠上来啊。所以很多建筑物像那个101，只是不会而已啊。有人会把这个那个费氏数列变成很多有用的东西，会吼。好，再来下一题，好了没？好，等我，来看这边。好，画这2个箭头，所以等于多少哈？34。再来画这2个箭头，2个加到这里来，所以等于89，会不会了？然后画箭头，2个加起来，再来，下一个就怪了。你们观察力好强哦。来，1是什么？第一个是奇数，所以来，因为我们现在找奇数、偶数，所以我们不要再用数字，应该把它分类分好，分成奇数跟偶数。所以来，第一个是奇数，第2个第3个第4个第5个第6个，找到规则了没？找到了。什么规则？哦。你要去厕所呕了，不要在这边呕好不好？好，再来。好，所以一组几个？2个。你总共2个。叫了那么多次了吗？一组3个。好，再来，200除以3，所以等于几组？66组余2。好，每一组会有几个奇数？会有2个，所以乘2等于132个。每一组都2个奇数，每一组都2个。可是最后面这2个是指谁？是不是奇数跟乱讲？所以这里总共就是132加2，所以等于134，算完收工。好，最后2个还是奇数哦，所以还在加2哦。好了吗？好了吗？对，重点2了。好，循环小数。用5哦，5的话是奇偶。听不懂，等一下。奇偶奇这样子哦。好，他自己会想通，人家好，再来。下一个重点。就告诉我差了，来得及吗？好，所以我问你了，现在最重要是找什么？所以有一句话很重要哦，我叫你要算之前一定要先找一句话出来，哪一句话？对，一组几个，懂不懂？你要算之前呢，你要看它怎么重复，你一定要找一组几个，懂不懂？懂后，好，再看，第2个重点。来循环小数。循环小数。
好，这是观念呢，你到底？来举例子，来1除以3，三分之一，1除以2，二分之一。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，就是你只要看到分母，看到分母呢，你把分母分解之后都是2跟5，2跟5这个东西一定可以变成除得尽的小数，所以1除以2等于0点。来看这边，来1除以2，1除以2等于，算成分数2分之一，算成小数0.5，对。好，再来1除以4，分数4分之一，小数0.25，对，来1除以8，8分之一，小数0.125，对。啊，所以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？你看分母，分母只有2，只有5，只有2，只有5，没有别的，那它一定就是这个小数会除完。啊，所以你看这个4是怎么来？是不是2乘2？啊，所以你把这个4拆完之后呢，它都是2组合来的，没有别的，所以表示它可以除。那个小数就不会是循环的啦，就是除尽的啦。啊，所以你看这个8。这个分母8怎么来？2乘2乘2，啊，所以你拆完都是2，对不对？听得懂吗？懂哈？哎，你拆完都是2的时候没有别的，那表示它就是除尽的小数，听得懂？它不会循环，懂了？那请问你了，来我出一个了，那如果是12，12分之一，好，等一下等于12分之一。好，12等于12分之一，那12就是怎么来？乱讲，2乘2等于4，4再乘3，所以现在跑出谁了？那我要告诉你了，12分之一，1除以12是除不尽的，它后面会有好多小数，来，我们除看。1除以12，来不够除，好，这里除没得分，你不把钱拿去换成更小的钱，大家没得分，你100块分10个人怎么分？没得分啊，减完就不是钱啊，你把它切成10，你把它切一切减一减，那就不是钱喽，听得懂哈？懂还是不懂？啊，所以你要做的事情就是把钱再去换成更小的钱，所以我换成10分位就会有10个。所以当你往后换的时候，数量呢都是变10倍啦。100块可以换几个10块钱？啊，一个10块可以换成几个1块？都是10倍，懂不懂？数量都是变10个，懂不懂？啊，所以来现在换后面那个来，10除以12够除吗？不够，所以是还是不能分，那只好再拿去换下一位更小，所以表示有几个了？100个了。懂了吗？有100个咯，好，100个是等于8等于96出来4，好，再换40个可以分了，再换，所以你会发现怎样？会发现除不完啊，除不完就会循环，会不会？除不完啊，所以一定会循环，懂了吗？啊，所以什么时候是除不完会循环？有2跟5以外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，所以记起来有2、5以外，2跟5以外，2、5以外，会不会了？那就会除不尽，懂不懂？听得懂吼？好，第二个来，第二个写上去。第二个写上去，写什么？来，1/7，来你自己除，把1/7变成小数。我请问你，1/7这个分数什么算法来的？
1除以7，对，1除以7啊，所以你找到题目了，1除以7，来变成自除法，1除以7，来开始除，开始除，得除，所以位置那么大就是要给你除的啊。不换钱分得到吗？不换钱分不到，所以上面先写0，好，分不到，好，所以你必须把1再换成下一位，所以又变10倍，所以现在变10个了。你已经除完了？怎么那么快？好，等我。好，等其他人，看看你算的跟他是不是一样。不急，不急，不急，不急。来看一半。对。闭嘴。好，哎，有没有人知道我为什么算到这里，我就不想再算下去了？因为你1的后面再加个0，不就从刚刚这个1的后面加0开始除起一样？所以我到跟一开始的数字一样，我就可以停下来了。听得懂啊？所以1/7就是等于0.14857，然后会一直14857，14857，画一条线，画一条线。好，来2/7，找。我已经算出来了。啊？你说什么我听不懂？乘以2就是会对吗？有吗？哦，你观察那么快啊！算完了没？算完了报给我。连乘以2都不用，看一吧，我要教你为什么了。你不要每一个都慢慢算。2/7是1/7几个？2个啊，所以他刚刚的方法就把这个是2个1/7，是这个东西2个就叫2/7，所以这个表示后面也要2，所以就直接把后面乘以2，所以是对的。可是我可以更快，为什么？来注意看了，我告诉你，我3/7我也知道了。注意看哦，3/7，哦，1是最小的，2是第2小，所以2是第2小，从第2个开始。哎，3/7啊，你刚刚已经最小的，再来第2小的了啊，所以3/7是第3个小的，所以第1个最小，第2个最小，第3个最小，所以答案等于0.42857。找完。你也不用乘以3了啊。不相信你自己3除以7看看。好，那我请问你4/7呢？57148，没错。5/7找5的下一个是谁？7嘛，所以就是0.7。对。再来，6/7
就从8开始啊，从8，所以是8，后面5，后面7，再来又是从头1、4、2，写完。会了吗？会不会了？好了吗？好了，好，所以注意听，看我背起来，看我。7分之1等于0.142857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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
142857，会了吗？啊，所以你只要背起来第一个，后面的你通通会。听得懂？听得懂吼？懂还是不懂啦？0.14287，开黑板。1/7从谁开始？1。2/7，2开始，所以是285714在。3/7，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三个，从第三个，按大小从第三个开始，所以第三个是4，所以428571。4/4，所以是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三个、第四个，571428，会吗？啊，5/7是第五个，12345，所以是从它开始，所以是714285，会了吗？啊，6/7呢？第六个1234566，所以第六个它142857142，会不会了？会了，会不会啦？确定会了。好，那你跟我讲从谁开始哦？我这里抄咯，你们都抄完了吗？抄完了。好，我要问你，看你背的熟不熟？好，1/7从谁？从谁？从1。1/2。1/3。1/4。1/5。1/6。1/2。1/4。乱讲。5。1/3。是第一个、第二个、第三个，3/7从开始。5/7。7。7/6。7/2。7/4。5。7/3。是，这样会不会了？会了哈。好，做题目了。好啊，还有一个，好，这个，所以这里你会背了，再来还有这个1/9，2/9，3，更简单。对，我告诉你，1/9嘛，你的分子是1，所以告诉你就是0.111不完。对，啊，9/2就是0.2循环、0.3循环、0.4循环、0.5循环、0.6循环。9/7等于0.7循环，9/8等于0.8循环。好，写完。